是一封未读的信，明明字字斟酌，却还是吞咽沉默。是什么吃掉了生活？你是一个未解之谜，明明深情款待，却还是擦肩而过。是什么偷走了承诺？以前的我们无话不说，字字真言，句句你我。后来的我们无话不说，什么让我们有话不说？更在后头，藏在心头。后来的我们已没有话可以说，现在也很